那么我们来讲，就叫这个来讲，水冷和风冷，它水冷和风冷的它到底区别在哪里？就水冷和风冷它到底有哪个不一样？那水冷和风冷的区别它是怎样子的？那么看水冷，这个是水冷的一个机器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有一个圈圈，然后水从这里进去，然后从这里下去流走。那水冷和风冷，风冷的区别就是在于，这种是风冷的，大家看到没？那后面有个风扇，就像这样子，就是后面有个，到水冷的就没有风扇，就用水带走，把热量，冰箱转移，那个风扇吸热风扇那个蒸发器带回的热量，用水把它带走。那么它的区别就是这样子，其余的没有区别。那么水冷和风冷，它最主要我们来讲哪个更花钱？那水冷和风冷的区别就是这样子，非常简单。那么我在刚来美国的时候，去餐馆做，它像佛罗里达那边很热，它需要是用水冷，那个大老板说用水冷，二老板是风冷，然后换了，然后水费很高。那么我们来计算下来一种更经济。那我跟老板说，那个水冷的水费很多。那我们知道我们的餐馆的那种1度的水，有的地方是5块钱，有的6块，有的7、8块，说不定每个州都不一样。那么我们以水冷的这种，我们8×10的这种冰箱的话，我们很热的时候，刚才说需要11万这种 BTU 的这种散热器，就是说，冰箱就是说你做多少热，它需要散多少热。那么我们以一半的水，我们知道一个 BTU 是一半的水上升1度，或者下降1度。那么我们来维持它一天的需要多少水？然后夏天的时候很热的时候，我们11万 BTU 的话，我们如果我们水65度华氏的话进去，那出来的话，我们假设是100个华氏。那么我们一半的水会带走，一半的水会带走多少啊？35个 BTU。那么这是11万除以除以35，我们需要多少磅的水？这样除以我的计算能力很差的。11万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除以35，那个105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是5，这剩下5了。那么550，那个15，那个156，50，然后一天要用掉3143磅的水。那我们1度的水大概有的地方是按匙来算的，有的像加仑来算。那么那时候我们1加仑大概8磅多一些，这需要很多的水。那么1度的水大概1000个加仑，大概这里快用掉了
大概700多800这样子，大约有需要800加仑，不是，不是对，不对，那我们需要用掉大概300多，还400不到加仑的水，这么多的水，那么1度的水大概是1000加仑，我们家里和那个餐馆有的时候是在吃的，每个州不一样。那么如果我们的1度的水，如果便宜的地方，如果是进出的话6块的话，这需要用到3块。有的贵的，如果像加州，如果10块的话，那就惨了，一天要很多钱。那么这时候一天大概如果3块来算的话，一天用到3块，那么一天需要用3块，1个月要90美元。那么芬兰的话非常的耗钱，那么像我刚进来的时候，在那里炒，因为水费很高，那几个那种冰箱都用水冷的，那水费自然是很高。那么这时候，我当时进来的大陆的一般的话是用那个钱卡那种去算，我不知道怎么算，那美国是用 BTU。那么这时候夏天的时候就很贵了，那冬天可能少一些，那50块可能就够了。这样子看你的生意。那么当然，我们水冷的话，尽量不用水冷。如果像保费店的话，几栋也要水冷的话，那就惨了。那水费如果贵的话，就非常惨。如果大致的是这样子，水冷和风冷的这种区别就是这样子。那水费会很高，那我们尽量的使用风冷的机器。这种尽量的使用我们风冷的。如果我们买机器的话，就使用风冷的就好了，不要用那个水冷，水冷的很耗钱，非常耗钱。那么当然，水冷的话，如果你实在没有办法，餐馆很热又没办法搬到外面去，那么这时候用水冷加风冷。那么这时候我们建议大家，如果实在没有办法，那么买一个水冷加风冷的和风冷的那个2合1，和风冷的这种2合1的2合1的这种机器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大致的就是这样子，水冷和风冷的就大家记住，就是水冷耗钱，风冷的经济就可以了，就这样子区别，其余的没什么。那其余的机器都是一样的，它有一个这种装置，就是说夏天的时候压力高一些，那水就多一些，流多一些；压力小的话，开启就少了这个，有个弹簧，就这样子，大致是这样子。好了，我们水冷和风冷就介绍这里。